今天我们过来烧烤，带我们新加入的成员呢。这个小姑娘今天穿的还挺漂亮啊，前天刚刚接回来的，带他们来玩玩水，喝喝酒。本来应该还有一个小姑娘的，那小姑娘昨天晚上睡得比较迟，起不来。晚一点她过来找我。他们这边女孩子晚上有的睡得很迟的，喜欢玩手机。今天带大家看看老挝他们烧烤啊，他们烧烤也很简单啊。哎呀，搬的有点累。今天没人嘛，今天没什么太阳，今天天气挺好。一天不喝酒，浑身难受。过来的话，带几个小碗过来了。我这边烧烤那个酱料没东西装。这第一个烧烤的啊，第一个烧烤堆啊，我们可以在这边烧烤。这个东西是个技术活，找一些好一点的石子。串啊，把串起来。那个东西要不要什么炒什么东西点啊？不会吗？啊，不会点。啊，来给我。不会点。我有火鸡的。拿这个点啊？真的能点着啊？啊？我来看你怎么点啊！稍稍厉害，点完稍稍点火了，开一个稍稍点火啊！今天风有点大。今天挺凉快的。说到这期绝对好，干农活了。哎，说到你们家用不用这个东西啊？不用啊。不用啊？那用什么？用煤气啊？就跟我家里面一样的。就是用的这个嘛。还是用木头是吧？不是还是用这个吗？这不是炭吗？这不是木头吗？这个木头烧完了。我说你家怎么可能有煤气呢？这个太小了。我刚才怕太大了。我这个东西放不下去，放得下去。来，往里挖。
莎莎手黑不溜秋的。陪你做饭，先陪你点火。会吗？你不会吗？真的吗？我说不会，我不会，我从来没点过，我没用过这个。我怕点不着，你知道吧？我之前有点过一次，没点着。这个应该不好搞。这感觉不行嘛，应该要用纸。有火了。好了 ，OK 了，OK 了，点了。这个烧烤还挺麻烦。要不要用风扇呀？你妈妈昨天来看你的吧？过来给你带吃的过来了。我看你去买东西了，买东西给你妈了。我看你去买东西。是我的，我给我的在房间。哦。不是，我看你出去买东西的嘛。我看你跟你妹妹两个骑摩托车去买东西的。买的是我的来洗衣服的，洗的。哦。我还以为你买东西给你妈带回家的呢。没有啊。OK 了 OK 了，着了。啊，挺厉害，把火点着了。小姑娘们串子也串好了。我今天买的虾啊，看，买的这个虾，这点虾买了7万块钱，35块钱，然后买了这个，还有饭，还有鸡腿，还有一个是什么呢？还有牛肉，还有牛肉。对。妈给你啊！你把手洗洗。两个人互加好友，要新朋友见面了。就上次我们在这边游泳的，这边挺凉快，风景挺好，主要是没人。这边就在山的中间啊，四边都是山，然后这边就是安静，然后热了，喝多了可以游个泳，挺好。大家看，这水清澈吧？清不清澈？很干净啊，就是这水游泳很爽。今天有点冷啊，开始要进入冷的时候了。老挝一般12月份的时候就不能下河了，那个时候有点秋天的感觉。啊，灭着了。明好的。好啦，把这个放下手。มาล้างไหมเอาเบียร์มาพร้อมเด็กๆกินไป
จิ้มแซ่บ 各位，这火起来了，OK 了。มา OK 了，火起来了。那等会弄网，一架就可以了。炸的。你看看这个了有咸的，是不是？哪个？这个。啊？你看他会有钱啊？等一下，我给你看嘛。这个钱很少，没有用。看视频给你钱嘛？不知道，对，给你钱，给你3块钱嘛。这个就是很少。你只要看了就会给你钱。是吗？真的？看的越多，给的钱越多。我不知道啊。中国的很多软件都是你看了就会给你钱。我也看，可以要钱吗？可以要钱过来。跟谁要？这个。要屁！你拿不到钱，你没有银行卡，你没有中国的银行卡。很好啊。找你个那个。那肥肠还可以啊，挺有嚼劲。呀，你来了，这么快啊？不要！我本来还说要你把音响搬下来的，算了，我妈去搬吧。比较ตู้มาคือเอามาตู้ทั้งเพลงเลยนะ对，我等会儿搬下来。啊？几个人的看不见吗？不是4个人吗4个人呢？太远了。还有一个人，你看不见吗？还有一个人看，还有一个人睡觉。那个女孩子，她妹妹啊？就要把他妹妹，啊？他妹妹。她妹妹你妹妹啊？对啊。啊？他妹妹。มันโน你妹妹长得比你好看。他妹妹你没看过啊？我没有什么印象。没什么印象。没有看过。把酒箱子搬来坐坐。不用。搬给你看。真的？搬到这边来坐正好。这不正好吗？找个小石头往这一放，好了好。哎。给你整点酒，随便喝一点啊。喝个1杯2杯的。ที่ตาเหลือเลย看啊，看这个。可以吧？你们吃嘛，我帮你烤嘛，没关系。我烤的好吃啊。我还买了虾呢，虾。虾也要烤呀？火还没起来吧？没有。没吃。还有一个。这块游泳不挺好的吗？就是上次在这边游的嘛。我上次。ไม่ใช่เป็นอย่าทิมเด้อเสื้อนี้上次带了2个小姑娘不在这边游泳了嘛？带了个保姆，带你家保姆。对，我看了。今天晚上开始直播了。嘎，莎莎今晚开始啊。对，莎莎今天晚看见好不好？今天晚上我给你打赏。莎莎今天跳舞。เขาบอกงานเขานุ่งว่าเต้นเป็นอย่างประมาณนี้เด็กเราทำที่莎莎今天晚上跳舞了。เราไปเบิ่งคอยเต้น今天晚上只跳1小时。试播一下是吧？对。